没关系，国防部长自己人，亲信这没有问题。可是用了之后，没想到在近期这几个月，所有更换跟升迁的将领，全部都是来自于尹锡悦读的中研高中。哦，他高中同学，有学长没有？不止个同学，学长、学弟哦，这样的哦，就都同一个高中哦。高中同学感情都这么好？对，所以你就所有的将领上去全部都是。所以现在回头哦，韩国的媒体很厉害啊，在9月份的时候，这个金永贤上任的时候，受访就问金永贤说：“怎么嗅到一种你们有没有可能要宣布戒严的可能？”哦，9月份媒体就问了哦，为什么？结果金永贤当时跟大家讲：“不会啦，我不认为会宣布戒严啊。”结果现在传出，这个戒严的决定就是金永贤给尹锡悦的建议，所以这证明一件事嘛。他们说9月份的时候，他们就有发一个问卷民调，问公众是否会容忍戒严的问题。对，当时是有你在引导，对，是不是在测风向？测风向，但是我要讲是结论嘛，这些你测风向，然后媒体察觉，然后问他，但他们都否认嘛。对，那这个否认完了之后，没想到后来就是讲的跟做的不一样嘛，结果现在发现，其实是在最近的这段时间之内，国防部长建议尹锡悦做这个动作，然后尹锡悦就真的空啊，就完全没有严密的规划，然后就是毅然决然的做了这个动作，那当然失败嘛。好，再来探究，那你为什么要做这个愚蠢动作？其实现在普遍认知啊，是跟他的第一夫人金建熙有关。尹锡悦的民调之前就不高了，什么时候跌到谷底，跌破2成，就是在金建熙被爆出后来收贿什么名牌包啦、化妆品套装啦、洋酒啦，去影响股价啦、违反律师法啦、湮灭证据啦。这些 logo 收购了，全部发生在第一夫人的身上。民调终于首次在11月的时候降掉了，剩1成多。那这状况底下，大家都说，那你那个你的第一夫人这一堆问题啊，那怎么办？结果尹锡悦在后来他有针对那个收名牌包的事情，跟国人说对不起，可是没有办法掩盖他的民调持续往下掉。所以壮哥，你要我研判哦，我认为这件事情依照现在所有资讯看起来，其实就是尹锡悦的在政治岗位上面的最后一搏。太太已经被骂臭头了，他要护他太太，然后丑闻缠身，然后最后的结果，好，那我就戒严，我就打一个。好了，北韩要来了，共产党要来了，我们保卫南韩，保卫我们的自由民主。然后呢，宣布了这个戒严令。可是不仅在野党不挺，自己执政党的党魁也不挺，所以最后当然是失败告终。是尹锡悦为什么会这个发布这么一个让全世界震惊，但也觉得离谱，现在变成是一个闹剧的一个戒严令背后的原因真的是北韩的关系吗？我们请教这个副教授陈副教授，这个尹锡悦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嘞？我个人觉得尹锡悦在2022年当总统之前，他其实是政治素人，他是当检察总长嘛。那我觉得他只有2年的政治资历，我个人觉得他的政治敏感度不是非常足够。所以你看过去2年，其实他的一个执政，其实整个朝野之间其实对立更为厉害，争议非常多。甚至他连他自己的执政党，他都跟他的党魁一直都有很多的一个争执。他2022年刚上任的时候，当时跟他的党魁就有很多的一个争议，他后来就把他换掉。那现在换了一个他自己本身提拔的一个亲信，担任执政党的党魁。但你可以看到，昨天他晚上宣布戒严的时候，他自己的执政党党魁自己都跳出来跟他唱反调，说他这样的动作是一个错误的。所以我个人觉得这可能是他的政治性格吧、人格吧，他可能真的他的那个政治敏感度还没有说非常的一个全面完善，等于他没有充分的沟通，包括跟党内，包括跟他们的议员都沟通，然后就自己进行发布戒严。对，而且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赌注。对，这程序其实也都有它违宪的一个争议在的。好，那这样的一个问题，当然导致整个现在看起来像个闹剧一样，而且对他带来更大的一个那有可能是转移焦点吗？他自己夫人的这么多的争议，是有可能冒这么大风险？他或许有这样的打算因为他的夫人现在有可能会反对党要通过一个议案法案，专门针对他的夫人的一个究责的议案法案。那这个如果真的通过，他夫人有可能就真的会被抓去关。因为之前本来通过是一个议案，结果这个议案被尹锡悦给否决掉了。那现在反对党要专门针对他的这个太太的问题，通过一个法律。那这个法律很明显的，今天你如果说有超过2/3的一个票数通过，你总统你也不能够否决啊。那现在这个本身当然对尹锡悦而言，他可能你不希望看到他太太被关嘛。那另外一面当然还有一个重点，当然是因为他上一次他否决了国会的议案，那当然引起民调非常大的反弹。所以其实在野党也有传言，之前也有传言，今天礼拜3
韩国国会有可能会对于这个尹锡悦提起弹劾，对。那当然也有可能对尹锡悦，他觉得说他要先发制人嘛，他一天之前他就先宣布，戒严。那戒严里面第一条就是说到要暂停政治活动，包括国会的运作跟政党的运作。那自然而然你就没有办法弹劾我总统，对，先发制人，权力都在我总统身上了。对。可是他发布这件，恐怕为自己惹到更大的麻烦。那当然了，他现在有可能是不是因为这样的而下台？因为现在包括总统府秘书长幕僚接连请辞啦，但是幕僚请辞等等其实都小事，他自己本身是不是恐怕也要面临下台？他会不会下台？我觉得还是要取决于他自己本身跟他的自己执政党议员之间的一个互动关系。因为执政党议员现在有108席，国会总额300席，那要通过弹劾必须要2/3票数，也就是200席。那你执政党已经有108席，也就是说你所有反对党通通加起来，你最多只有192席而已。那192席是没有办法通过弹劾案的。那是否会有执政党国会议员倒戈去支持这个弹劾，这才是关键。对，所以今天你执政党自己本身是否愿意说支持你这个尹锡悦？目前执政党他们本身已经开会，那他们现在提出的诉求是尹锡悦要退党，然后内阁总辞，然后国防部部长必须要把他罢免掉，因为他们认为国防部长是始作俑者。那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当然主要考量当然还是在于对执政党的国会议员，他们现在可能认为，如果说我今天真的同意让这个尹锡悦被罢免下台，那你就要马上举行总统大选啊。那你执政党你有办法推出一个像样的一个候选人来去选这个总统吗？你如果说没有办法去选，那你可能就便宜了这个在野党的李在明这反对党，那可能左派再次上台，那你的执政党你可能连国会跟中央政局通通失去了。所以对于执政党而言，他现在或许他也要必须跟尹锡悦做一个协调讨论，因为至少你尹锡悦当然必须要道歉嘛，你才有办法平息这个民怨。对，那尹锡悦到目前看起来他还没有道歉。那另一方面，当然国会议员里面内部到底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对于这个尹锡悦不满的一个派系，他们会想要倒戈。你看2017年当时朴槿惠为什么会被弹劾成功？但是国会其实是执政党还是居于一个至少1/3以上的一个票数的。但是当时朴槿惠为什么被弹劾成功？就是因为当时他执政党内部有一些反朴槿惠的派系倒戈，才会让那个票数超过2/3。那朴槿惠才被弹劾下台。那尹锡悦现在要面临的下场是有可能被抓去关吗？现在当然就是争议，就是他现在的一个戒严的一个宣布过程有没有违宪？因为现在依照韩国的宪法，你必须要召开政府的国务会议、内阁会议，那通过了以后，你才可以宣布戒严。但尹锡悦昨天并没有经过这个内阁会议，然后他自己就宣布戒严。那第二个，你宣布戒严以后，你马上发表6个这个戒严的命令。第一条就是暂停所有的一个国会的一个运作，国会都不能开会了。那你等于说剥夺了国会对于你的戒严令来去做一个国会表决的权利。那这也被反对党认为这是一个违宪的过程。那这2个违宪的过程如果成立的话，那当然尹锡悦他是可以被抓去坐牢，他有法律责任在的嘛。对，因为现在看起来南韩总统最后的下场好像都不太好。过去的南韩总统都是被抓去关了嘛。到目前只有文在寅还没有去关，但是文在寅他的女儿现在也出现有法律争议了嘛。